不是一觉醒来说我们明天罢工春节，不是嘛？这件事情持续了几个月了，也是八月。然后对呀、啊，也是八月啊，你们都在干嘛？我就讲过，这可是春节、啊。你看全世界罢工的例子，就讲民航，就讲机场。如果他是已经罢工了，一直没有办法落幕，眼看着 Christmas 就要到了。如果是西方的话，如果 Christmas 都要到了，所有人都要想办法避免罢工延续到 Christmas。如果劳资双方谈判谈不拢，眼看着就要破裂了，很可能就是 Christmas 多要丢丢 ，Christmas 要罢工的时候，我们看到民航公司也好，双方工会也好，都会想办法避免，因为这是一个特殊一年一度意义重大的假日嘛，这不是一般的连假嘛。可是我们不是任由在春节期间罢工，我觉得这是不可原谅的一件事情。然后等到外夫所指，所有人都骂翻了以后，你赶快出来，这叫做擦屁股啊，这叫做赶快收烂摊子啊。那前面是谁造成的？华航又不是长荣，这些所谓的华航董事长，通通都是官派的嘛。那难道你不知道这个重大的危机吗？现在才在放马后炮，让我们觉得说这件事情就学到一个教训。今天这些官的组织，因为华航其实它就是一个半官、官方色彩非常强的组织嘛。你们的官僚，然后你们呢，通通在那边不动，到最后老百姓已经受到了伤害的时候，被骂的时候，才要被动的出来处理。那工会就是怎么样？哦，原来我刚刚讲的，全世界都要避免在春节、在 Christmas 罢工，在台湾就是只有这样罢工一定有用啦。啊，对，五号嘛。那所以未来所有的工会是不是都有样学样？